站在鹊桥上
走，先让我亲个嘴。你不要这样嘛，哎呀，那么答应我今天晚上陪我去看戏。我爸不行。怕他干什么？他又不是你亲生爸爸。哎，答应我的。哎呀，你。大哥，一大清早去调戏小姑娘，快放手。哎，哦，走，没那么容易吧？怎么？哼，保护费。上个月我不给你5块钱了。啊？每个月是10块钱，上个月你交了5块钱，现在一共欠15块钱，你要是不交费，可别做生意。我做的是小买卖，每个月才赚快100。那是你自己的事情。这是行规，没什么多说的。你要是不交的话嘛，可对你有点不利啊。这个啊，小龙哥。小龙，哎啊，你是不是喜欢他？过来。哎哎，这个差事交给你办了啊。哎，好。喂，大哥您走了，一会儿见。咦，你走不了的。这帮该死的东西，一大清早的你就骂人，不是骂您吗？怎么这时候才回来啊？别到哪儿去了？你昨天一朵花都没有卖掉，今天要是再卖不到钱呢，你就别回来了。妈，我怕今儿个不能出去卖花了。干什么？吴大寇跟小龙逼着我要保护费，要是不给，他们就不给我做生意，还说对我不利呢。我不相信，你一定想偷懒。哼，你要享福啊，你给我滚出去！爸爸，啊！站在这儿啊，一朵花也卖不出去，最好啊能混进去卖。站都卖不出去，要是卖了钱也是给你们拿去的，我还是回不了家。哎，你不交保护费啊，我放过你了。他呀不会放过你的。这2块钱您先拿着，您先拿着好不好？那再加一块给您吧。哎，快点混进去卖啊，大洋船刚到，你也一定可以做点生意啊。你往哪儿跑？好啊，哎，你这个鬼丫头又来闯祸啊！赵爷爷，我昨天没有做到生意，我家里的爸爸妈妈连饭都没有得吃，我们都快要饿死了。大洋船刚到，我求求您老人家做做好事，让我进去卖点钱，救活我们家的命。我保佑您活到200岁。嗯，怪可怜的。去吧去吧。哦。
就我也没看见冯小姐了，这是她的照片，帮我看看。这是十几年前的照片，现在怎么还认得出呢？哎，样子尽管变，容光总还是这样，大家留心看着好了，反正他看见我们布条上的字，他自己会走过来的。啊，帮你捡，我赔偿你的损失。你去提一提，我也要先走了。行李，行李票呢？你就说是冯小姐的行李不就得了吗？走吧。
行，好好。哎，回家哦。行李，冯小姐，路上辛苦了啊。他们爸爸来信说你要到香港来休养，我们已经忙了好几天预备招待你了。冯老先生进来，身体好吗？谁？你爸爸。啊，好好。老太太呢？好。来信。我们是世交了，你爸爸跟他们爸爸是几十年的好朋友，我们两家就跟一家人一样，所以你这次来什么都不要客气，把我们这儿当自己家一样好了。我们有四个孩子，这是西林，这是西美、西丽，还有一个大的叫西红，就是刚才去给你取行李去的。行李？是的。还有四姑妈、四姑丈，他们在另一辆车子上，回去我再给你介绍。冯小姐，你真是越长越漂亮了。说起来呀、是20年前的事了。那天你过满月，那时候你们家还没有搬到外国去呢，我还上你们家喝满月酒呢。怎么了，冯小姐？你坐着不舒服啊？冯小姐，你怎么不说话？冯小姐在外国待久了，中国话忘了。冯小姐，你是中国人，不会说中国话。西林，怎么这么没规矩？你该叫上冯姐姐，姐姐身体不好，不想多说话。冯姐姐。冯姐姐多斯文，多懂规矩，哪像你们这么野呀。冯小姐，这边请。哎，你瞧，我们家就住在这儿，已经住了很多年了。哎，这边，我们家地方小，一切都很简陋的，恐怕招呼不周到。嗯，冯小姐，请。房间收拾好了吗？收拾好了。你们去两个人到楼上伺候着。是。小山，这是美国货，让我看一下。哎，来了来了，冯小姐，他们都来了。啊！冯小姐，我们欢迎你。这是我们家四姑妈、四姑丈呀。是不是？那么暂时不要见客了，先上楼去休息吧。
冯小姐路上辛苦了，先让她去休息一会儿，你们随便请坐啊。好。冯小姐长得要挺好看，恐怕脾气不大好。哎，不是的，她有病啊。这一次她到香港来，就是为了要换一个环境休养的。哦。啊，冯太太。梁医生来了，这就是从边山来的冯小姐。啊。梁医生，请先在楼下坐一会儿。啊！这是我给你预备的房间。这是浴室。你休息一会儿啊，有事随时按电源好了。我先下去，等会儿再上来啊。梁医生刚才已经见过了，梁医生是我们的好朋友，他的医术高明，特地来看冯小姐的。我没有病啊，我这没有病啊，我没有病啊。是这样子的，冯小姐，我们知道你没有什么病，不过你初到香港了。这个地方啊的气候呢跟外国不相同，所以要这个小心的预防。比如说这个香港的气候比较潮湿，气压低，出来香港的人呢喉咙啊总是不舒服啊。要是喉咙不舒服，我们带你去喝凉茶。我常喝的。No, 凉茶不能喝，我们西医最反对这个东西，太不卫生了。张开嘴。有点红肿啊，回头啊开点药消消炎。不是消炎片就是阿司匹林，一点本事没有，专门骗钱。我看看你眼睛啊。有点红丝，
是太疲倦了，需要休息。废话，眼睛还没红色。给你量一量血压啊！来来来，你干嘛呀？量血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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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量血压。量一量啊！啊！您这是干什么的？快给我解开！梁医生，血压改天再量好不好？要不详细的检查，查不出病源来的呀。他是神经衰弱，没有什么别的病源。哦，神经衰弱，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呢？他才知道。把这个腿呀，瞧瞧这个腿上的。消毒消毒，太不卫生了。你平时睡眠怎么样啊？睡觉。哎，老是做梦。啊，这个白天的精神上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心里紧张或者是这个恐惧的情绪？有，我害怕，老是有人跟着我，窗子外头啊就有两个。哦。衰弱，并且有这个轻微的精神分裂，我回去拿药来，等下再来看看。我没有病，不要搞。镇定，镇定。太太，冯小姐行李拿回来了，放在这儿好了。我们都出去，让冯小姐休息一会儿，换换衣服。好，走吧，走吧。今天晚上我们替你接风，待会儿再上来看你啊。有什么事情，按铃叫佣人好了，把这儿当自己的家，千万别客气啊。你是冯小姐？是的，您是哪一位？我刚给你送行李回来的。那么，你是谁？我叫彭西红，那位彭太太是我母亲，这里是我的家。可是，我们好像见过。是的，在码头上见过。我把你的花篮碰到地上去的。那么你知道我不是冯小姐了？可是你们家里的人糊里糊涂的把我当作冯小姐接回来了。这箱子东西哪来的？我替你买来的。你没有行李，怎么像刚下船的阔小姐呢？
你明知道我不是冯小姐，为什么还要买那么多东西帮我骗人呢？我自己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在码头上一看见你，我就在想，要是我接的冯小姐能像你这样好看就好了。我问你，你为什么来冒充冯小姐？冒充？我并没有随心来冒充，我想逃避警察抓我，我就躲在你们家车子里，后来你们家的人就肯定是冯小姐，我想借机会逃走，将错就错，跟你们家的人来了。到了门口，我本来想说明我不是冯小姐走掉的，又看见两个流氓追到门口，我只好装着冯小姐进来了。你怎么会有这样的遭遇？你能不能把你的身世讲给我听？我很难得遇见你这么一个好人，我讲给你听。我从小就没有爹妈，后来就由现在的养父养母捡来养大的。他们要我卖花赚钱来养他们，有时候卖不出去，回去就挨他们打。真可怜。你说还有什么流氓？像今天在码头，花一朵都没有卖出去，那两个流氓就要追着我要保护费，如果没有钱给，就会挨他们一顿的毒打。这些人真可恶。那你今天不敢回家去了？里外都要挨打，我想求你让我在这儿住一晚上，明天一早我就走的。非常欢迎你住在我们家里，我一定帮你瞒住他们。那么你明天回去怎么办呢？出去把花卖掉再回去。过一晚花不都死了？啊，对了，你可以常住这儿，我来给你想办法。妈，西黄，你栽培冯小姐好极了。冯小姐，我倒忘了你吃点什么点心。炒面、馄饨、奶油蛋糕，先来杯牛奶吧。冯小姐，放水，预备洗澡了。我看看还缺点什么。不缺什么，都齐备了。啊、嗯！啊！冯小姐，吃什么？谢谢，我不饿。冯小姐还不饿？好，我待会儿再来啊。西红啊，先出去让冯小姐洗澡，等一会儿再来嘛。晚上请冯小姐吃饭，等客人到齐了再来请你。哎，到我房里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西红，关于冯小姐这一次来，有一件事我不能不告诉你。什么事？你知道她是谁呀？我妈，你看了信就知道了。谁的信啊？你爸爸写给我的。他写得很清楚，鱼在金山经商，蝶遭亏损，债台高筑，事实上已临破产阶段，这是秘密，
你爸爸生意失败，这儿没有人知道，也千万不能给人知道。来看下去，有人中有立祥住着，仅冯克之先生一人，现正进行坑商，希望借我巨款以渡难关，否则我家前途不堪设想，故此次冯先生另外仅芬小姐来港，应特别招待。冯小姐与西红年龄相若，西红尤应殷勤作伴，想汝等当能体会于意也。你懂不懂你爸爸的意思？原来这位冯小姐对我们家这样重要。你知道就好了。就好了。冯小姐下来了。冯小姐，我来跟你削掉皮。冯小姐，你哥哥是我老同学，他进来怎么样？我哥哥啊，还跟从前一样。他在哪得意呢？他还在那儿。你是说他还在原来的地方？什么？他还在念书？是的。不是的，他哥哥跟我是同班的，我毕业五年了，他还在念书。也许他念不好，冯小姐不愿意讲，别问你。冯小姐，你已经毕业了。是的，是的。不是的。他神经衰弱，不要多问。好。好冯小姐在医院念过书的。是的，是的，研究音乐哪一方面？音乐，唱了小调。唱歌。是唱歌，唱歌，那好极了。我们请冯小姐给我们唱支歌。西红，请冯小姐给我们唱支歌。
高材生怎么唱这样的歌？这是中国的民间歌曲，一定要有高深的音乐理论才能唱这样的歌。哦，累了，让他上去休息吧。诸位请随便坐啊。太太，哦，对了，冯小姐，这都是明天给你接风的请帖，明天又要辛苦了，快上去休息吧。西红，你替我招待客人啊。饭好了。有什么事情你按着叫人好了，早点休息吧，我下去送客啊。啊，医生来了，四姑妈，你陪医生进去，我下去送客。哎，冯小姐，我没有病啊，我一边睡觉了，哎，我正一边洗澡。哎，我给你预备了五种药片，每种呢每次吃一片，一天吃三次。梁医生是这儿最有名的精神病科专家，专门医神经衰弱。你放心，听他的话好了。我真的没有病吗？那就好了。只要让我听听你这个。梁医生，对不起，我也洗澡了。那我们到下面去坐吧。相当的严重啊！彭先生信任说，冯小姐就是因为病得厉害，所以才来香港做旅行休养。不过她自己偏说没有什么病。精神不正常的人呢，都是这样子的，越是有病越要说没有病，个个都拒绝着治疗的。像冯小姐这样子，她要是再拒绝治疗的话呢，我就建议明天呢，把她送到精神病院或者是疯人院去，让她接受啊。强迫治疗。娘，让我们下去商量商量吧。疯人院。
要把我送到疯人院去、不会的，快下来，快下来。我是跟我母亲讲，别人不能做主的。可是事情总会拆穿的，还是让我逃走了算了。你要走也应该跟我说一声嘛，怎么能够不辞而别呢？我是穷命，你们这种生活我反而过不惯，硬拿我当病人看，我受不了，还是让我走吧。你真的就想走？哎，好，那就让我带你走下楼，对大家讲你是假冒的冯小姐，让你从大门走出去。这穿的衣服还给我。谁要穿你的？我还给你。我是跟你说着玩的。他怎么进去？好半天还没出来。冯小姐辛苦了，让她早点休息休息吧。是的，是的。冯小姐，明儿见啊。明儿见啊，明儿见。过过夜呀、他会回来的，就是在外边过过夜也没有什么关系，你何必大惊小怪的呢？你是该死的老糊涂，女孩子家怎么可以随便出去过夜的？起来，给我去找他回来。我没地方去找，要找也得明儿再说，今儿晚上我得好好睡觉喽。你这个懒虫，Thank you.
这个贼呀、啊，一定是从窗户爬下来的，不跟着他的路线走，怎么找得到呢？对，咱们去找去，走。别跑的，你看现在，你找到女孩了没有？这样吧，装成梦游的样子，梦游，眼睛闭上，两个手伸直，这样就回房间去。是我的老朋友，你怎么这么客气不吃菜呢？我想吃，我吃我吃。冯小姐在外国用惯刀叉了，
用筷子不习惯了。是啊，是用手好了。冯小姐，啊，你是不是第一次来香港？第一次。啊，是第一次，第一次。冯小姐，啊，您说香港好不好啊？不好。好，很好。你看香港好还是旧金山好？旧金山？喂，什么叫旧金山？啊，香港好。金老婆，对不起，冯小姐还有很多应酬呢，少陪了。再吃点再走吧。对了，不用客气了，我们还有好几个地方要去呢。哎，我们先到美心西菜馆好吧？哎，不，给冯小姐这坏着呢。冯小姐，您说是香港好了还是旧金山好了？香港一点都不好，旧金山我也没有去过，我想一定比这儿好。哦，您没有，我们要少赔了，对不起。少赔少赔。再吃一道菜走嘛。不了，谢谢。谢谢。啊，请留步，请留步。好好好。我们先到金汤酒家。啊，冯小姐，冯太太，请坐，请坐，大家请坐。今天我们为了表示隆重，特地叫这里准备了最道地的蛇宴。本来这种蛇宴晚上吃更好，但是因为冯小姐身体不大好，需要早睡，所以改在白天。冯太太，你看看这张菜单啊。菜豉蛇羹，
蛇羹与人的身体非常有益啊。起来。吃呀，快吃吧。怎么了？什么事啊？欧老婆，对不起，冯小姐身体不好，我们先告退了，冯失礼。哎，怎么不吃了？哎呀呀，客气客气，这种道地的蛇宴在旧金山就说花多少钱也吃不到的呀。真对不起欧巴，是礼是礼，冯小姐不惯应酬，她太累了。这家我们不是来过了吗？现在是另外一家请你的。妈，这家能不能不去了？不去，这怎么可以？冯小姐不管应酬，怪受罪的。我们进去招呼一声就走好了。好的。冯小姐，冯小姐，请多吃一点吧。谢谢，我很饱了。对不起，少赔了。哎，怎么走了？还有好多菜呢。谢谢，还有应酬呢。啊，妈。妈，冯小姐跑那么多地方，一点东西还没吃呢。我带她去吃点东西，再陪她逛逛新界。妈，您呢？我回家去，你们去玩吧。先送我回去。是。这儿你可以尽量的吃了。你点几样喜欢吃的菜吗？炸鸡腿，牛扒。好，鸡腿啊，捡最肥的，牛扒呢，捡最嫩的。你的尊姓大名呢？我叫芳芳。现在我用不着叫你冯小姐，可以叫你芳芳了。
芳芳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我昨天到现在好像在做梦似的，我在想，要是真的冯小姐来了，你说我怎么办？顶多把事情说个明白好了。到那时候你妈会把我立刻赶走的。那至少我们已经是朋友了。你妈不会许你跟我来往的。不会的，我妈最疼我，她会依从我的意思的。真的？当然真的。你家里的人都好，可是我家里的人……你这个懒虫，女儿跑掉了，你怎么还不着急呀？她要回来呀，自然会回来。她要不想回来呀，着急她还是不回来。你这下把我气死了。我看一定是给吴大靠这帮坏人拐走了。这话倒有点意思，可是没有证据不能乱说人家。什么乱说？芳芳说他们逼他要钱，不给他们就要对他不利。走，我们去找他们要人。慢着，让我仔细再想一想。冯小姐，有两位客人来拜访您呢。我，冯小姐的客人？是的，在大厅等着。这。冯小姐回来了。你们有什么事啊？还有什么事？你倒真的变了啊，连什么事儿都忘了。吴大哥做事情一向漂亮，一不断人财路，二不挖人疮疤。你自个儿识相点儿啊。你们是要你们是要？别打哈哈，老规矩嘛。你要用钱，我有。借我20块钱付给他们。好。什么？住在这么大公馆的千金小姐，您只给20块？哼。你们两位贵姓啊？到这儿来有什么事？嘿，倒新鲜啊，你怎么又问起了我贵姓了？喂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来找谁？咦，怎么回事？你们该知道了。怎么伸手就拿东西？我们又不认识你们。啊，你不认识？问他认识不认识。哼，咦，我到香港才一天，从来就没有见过你们。什么什么？哼！哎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找谁呀？啊，我们找芳芳啊。谁叫芳芳啊？告诉你们，这位是冯小姐，刚从美国回来。我看你们呐是昏了头了，竟敢串到我们这儿来。来人呐！一定是来敲诈的，把他们轰出去。是，走。快！好，你们狠，站着瞧。
这年头真是越来越不太平了。西红，你陪冯小姐坐一会儿，你母亲就下来的。要不要上楼歇一歇？好的。等一会儿我上来看你。嗯。你陪我上去，我害怕。好。大少爷，电报。没事了。是。是美国打来的。局长。哥哥，您收拾什么东西啊？啊，没什么，你不懂的，快走开吧。哦，我以为你手里有糖，原来是封电报，有什么稀奇呢？是不是那个冯小姐打来的？是我父亲打来的，那位冯小姐改了另外一个传来。什么时候到？哎呀，就是今天呢。那我不能在这待了。爸爸，你要走，你得等等我。爸爸，我不能到你家去了。那么，我们找个地方坐下来，好好商量，想想办法吧。想不出什么办法。难道养了他十几年就白白的让他跑掉？跑都跑掉了，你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我要你跟我去找。上哪儿去找啊？多麻烦。你去不去？不去我就跟你拼了。我跟你拼了，我跟你拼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去去去去去。哎，要这个干什么？走走走，你要赶快的下决心，趁这个电报还在我这儿，我母亲还不知道真的冯小姐来呢。我可是已经决定了，等会儿我就去跟母亲讲，非让她答应这件事不可。再说我已经21岁了，有婚姻的自由权。我妈妈他们恐怕也不会答应的。你试试看吧，要不行的话就跟他们闹翻了。你又不是他们亲生的。你不知道我那个凶狠的妈，还有一帮坏东西。哎呀，真是的，阴沟子里头翻船，今天叫人又是打了一顿。君子报仇三年，他要不永远不出来，出来呀，哼，看我给他好看。哎，本来谈得好好的，怎么一下就变脸了？哎，我说小荣啊，你说他安的什么心？我说他一定不安好心，平时我多照顾他呀，相亲他一个嘴都不行啊。现在他大概有钱人了，你瞧他跟彭家那个大小子多热乎。我看他专心冒充冯小姐去敲诈人家的。一定是癞蛤蟆吃他去的。哎呦火，一定是的。哎呀，哎，我们再到彭家去揭穿他啊，再去给人家打。咱们打电话去，这天个热热闹闹吃不成。哎，对，走。哼，哎，拿入门证来，快点来。没有入门证。请您让我们进去找我的女儿，她一晚上没有回来了。那你的女儿是干什么的呢？我女儿叫芳芳，她是卖花的。芳芳常常对我提起您，您最疼她，您常常放她进去卖花，你老人家真是一位菩萨。哦，那个就是你的女儿啊？是是。想不到你这个长相会生出这么一个漂亮的女儿啊。哎，您多夸奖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进去吧。啊，谢谢谢谢。进去快出来。谢谢谢谢。
这儿呢。哎，劲儿不好打人的，让我来。看什么？我看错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哪有芳芳啊，都是你害的我。这样决定啊，你在家等我的信，我回去跟母亲讲好了出来看你。我家住在深水街125号2楼尾房，挺脏的，不许你笑我的。我为什么要笑你呢？这个你先给你母亲，就说是卖花的钱。喂，走吧。我挺怕见他们的。眼睛还给我，快把眼睛还给我呀。哎，你们不要拿我的东西。你们是什么人呢？这是什么地方？快告诉我。哎呦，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丫头啊，你拿过来的东西不准我们动，你还要装死。我看见，哎呦，怎么你们乱打人呢？哟，我告诉过你们，我姓冯，我从美国回来养病的。我这儿的亲戚姓彭，我有电报给他们来接我，他们没有来，不知怎么遇上了你们。你们怎么那么野蛮呢？没有法律的，你还要抓我？抓什么？小箱子里边有我的护照，你们看看就明白了。哎呦，糟了，她不是芳芳装的，她是真的冯小姐。你看，你看，快把我眼睛拿出来。哎，不对不对，我的软花眼睛。原谅，我们看错人了，把眼镜还给你。你们乱拿别人当着自己的女儿，真荒唐。是荒唐，荒唐，真荒唐。现在我要你们把我送到冯家去。是是是。我们送他去啊，彭家会给我们点好处的。请问冯小姐，彭公馆在哪儿？百合道92号。小姐，请。
爸爸，爸，你这个死丫头，胆子越来越大了，一天也死回来，你看我不把你打死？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先回家去，等我们回来再说。走走，我们到前面吊车了。喂，是彭公馆吗？喂，我找彭太太听电话。请您等一等啊。喂，是的，我是彭太太，你是哪位啊？我姓吴啊。喂，我有件事情特地来告诉你的，你们家那位冯小姐啊，她是冒充的。什么？冒充的？的确是冒充的呀。他本来是个卖花的，他的名字叫做芳芳啊。他家很穷，他有个养父养母，养父很胖，外号叫做癞蛤蟆，心地很坏呀，专想利用这女孩子去敲诈别人。而且这个女孩子的化妆很神妙啊，一会儿像个穷家孩子，一会儿又像个阔小姐，很容易就上当的。啊，信不信可就有你了呀。我是好心告诉你的啊。好好，再见吧。这下看得还神气不神气？冒充的，有这个可能吗？有点可疑。妈，西红，冯小姐呢？她就来的。她是冒充的冯小姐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妈，你已经全知道了。哼，我是太太。冯小姐回来了，还带了一男一女，是一起来的，要我先通报才肯进来。带了一男一女？是的。请他们进来。是。这就更对了，一定是想来敲诈。敲诈？不会的，妈。小姐是那主上的亲戚，她在码头没了路，刚才我们到码头找我们女儿芳芳，是我们招待她到我们家里，问清楚就把她送来了。彭伯母，你还要来装着骗我？好啊，你装得倒真像。这怎么回事啊？这怎么了？真是的。哎，眼睛怀疑我。哎呀，你眼睛啊，怎么这样的人专拿别人的眼睛？快还给我，我看不见。还要装还要装，你在我们这儿骗了一天吃的穿的，现在你还想怎么样？彭太太，我们没有怎么样啊。不过我们招待冯小姐半天，您总该有一句话给我们吧。哼，我知道你叫癞蛤蟆，你是想来敲诈。不，彭太太，这怎么是敲诈呢？叫人进来，抓他们送差馆。慢着，让我们讲讲清楚啊！跟你们这种人还有什么说的？你是冯小姐？怎么不是？我赶着这班船，今天才到的。妈，您先别发火，事情有点奇怪，这个恐怕是真的。那么谁是假的？你是芳芳的父亲是不是？是啊。你说这位是冯小姐，那么芳芳现在在哪儿？她出去一晚上刚回去，在家里呀。一定是冒充的。大家请先静一静，这位是不是冯小姐，事情马上就可以明白的。我现在去找另外一个人来证明。妈，千万别难为他们，等我回来啊。Hey!
家就知道了。说给你听，你们总不相信。我给你们护照看，你们就不看，怎么可以这样的对待人呢？过来，不许理他。我们来本想得点外快，现在不要了，让我们走吧。好来就不好去，等大少爷回来再说。梁医生，彭太太，冯小姐呢？你说她的化妆本领高明不高明？化妆啊。脸吗？好的，我带你去。妈，那位是冯小姐，她叫芳芳，是他们的女儿。还有件事要报告您的，芳芳小姐，你过来。我要跟这位芳芳小姐结婚。啊？结婚？我都不知道吗？那不行，那不行，不要反对了，嫁给他们家也没什么不好的。我不答应，我怎么也不答应。你忘了你爸爸身上的意思了吗？冯小姐，我太抱歉了，上次没接到你，今天又没有去接你，而且还要怠慢你，我真是该死该死。冯小姐，你改了传期，怎么也没个电报来呢？有一封电报，我看那哥哥拿的。有电报怎么不早拿出来？有有，在这儿。是这封。得冯先生之助，公司已复业。银粉小姐来港并非有病，实系与李白商先生公子完婚，希多加协助。冯伯母，一切的误会都过去了，我不怪您，我希望您也不要怪他们，他们的婚姻就请您答应了吧。我觉得婚姻大事是应该由自己做主，您看怎么样？这个不瞒您说，我这一次来香港也是为了要跟我所爱的人结婚，起先爸爸是不答应的。现在不是已经答应了吗？不然西红的爸爸也不会来电报的。大嫂，我看芳芳的相貌不错，而且是很有福气的样子，你看她一来咱们家，大哥公司里边的危机就解决了，我看你就答应他们吧。啊，好，我答应，我答应。
喜你们。我们也恭喜你。